Hello，大家好，我是骨科大夫，好，很高兴在周二的晚上哈，那台股这个放假完之后第一天开盘呢哈，那能够跟大家这个见面哈，没有见面了哈，对，聊一下最近的行情啊。那今天这个量能呢哈，只有1400亿啊，1600亿啊哈，这比上个礼拜五呢还要少了1000亿啊。你看一下上一次一千，哎，1800亿了啊，最后一盘，最后一盘有这个量有稍微出来一点，1800亿上一次出现这种量是在哪里？好，我们对过来看一下啊，好，这个位置哈，1800亿是在2020年的11月啊，有没有这条线有没有？这个位置，这前面都没有出现过这种量啊，前一次再发生这种量已经是在2020年11月啊，那这个时候是13000点了。好，所以呢，如果量持续这样子缩哈，它只会造成两个状况啊。大盘持续这样量缩，就是你发现这样量缩呢，第一个哈就是它要开始有方向性要出来了。因为呢，如果这个量缩它不是一个常态的话，就是量能急缩就代表多空对峙啊，这代表已经没有一个方向。那其实股市就是这样周而复始哈。那有方向过后呢，就会变成盘整，好像这边大跌下来变成盘整，盘整之后呢，就会出方向。好，所以方向呢，我觉得这一周到下一周就有机会出现。那另外一个状况就是啊，如果持续量缩，那就很不妙了哈。好，持续这样量缩的话呢，好，刚刚给大家看到哈，1800亿啊，哈，是在什么位阶呢？13000点，好，啊，如果持续陷入这样子流动性陷阱，那个法人也不进场，大户也不进场，啊，那散户也不进场，大家都不进场，然后呢，股票这样一直跌，啊，每天跌，啊，也没有每天跌，但是就持续跌啊，没有人要接，没有人要进场，啊，觉得台股没有做多的必要，没有投资价值，啊，大家都不认同时，这个就真的很危险哈。那我觉得其实如果陷入第二种状况的话，哈，这个可能黑手哈，这个国安基金或许会有一些处理的哈，会有一些这个方式啊，让这个量再活络起来。好，所以呢，这个总结一下，第一个状况，我觉得这个几率是比较大的哈，就是量缩到这个礼拜哈，到接近下个礼拜呢哈，可能会出一个方向。那到底为什么方向呢？哈，我们等一下好这个逐步抽丝剥茧来看了哈。好，等一下有线上问股哈，大家有这个个股问题可以先在 FB 下面留言了哈。好，可以打上你要问的这个股票代号哈，记得打代号了哈，节省一下大家时间。那好，今天下午呢哈，我看到一个新闻哈，最近为什么陆股、港股啊哈，这突然变得比较强势啊哈？大家有在注意陆港股的话哈，它在这个去年哈，港股是全球算是亚股了哈，最弱市场啊，没有之一，它就是最弱啊。港股在去年其实它从反送中之后一直就很弱了哈，我觉得这也是跟外资逃窜有关系啊。好，但是去年呢更是弱哈，去年更是弱之后呢，那今年在经过一连串的这个下跌之后，那最近这几天开始有一些转强，那就是呢，香港5月19号将要放宽这个社交距离限制。好，那大家想一下呢，哈，这种高度金融化的这个重心哈，然后呢，这个人口这么密集，哈，都已经开始哈放宽社交距离。那未来台湾会不会走到这一步呢？哈，大家自己想想看。那如果走到这一步的话，会有哪一些股票受惠呢？哈，那其实直播中也跟大家讲过很多次了哈。那所以其实这个是全球的一个趋势哈，疫情之后的趋势。好，那讲完好的呢，也要讲一下坏的哈。就比尔盖茨也认为呢，好，这个病毒不要小看它，好，有这样子一个再变种的可能。好，那如果病毒变得再变种，好，它的这个致死率啊，或传染性啊等等，有一些变得更危险的话，好，那比尔盖茨认为也许还有5%到10%的几率了哈，这是叫大家，总之不要轻忽这个病毒哈，那也叫世界卫生组织希望可以有一套的这个监控啊以及防护的这个措施啊哈，
好，那么总是事情要好坏都要看看的哈，不要总是往一个方向去看的哈。你要知道，当你做多的时候，那跟你做反边的人到底在想什么？好，那不要只是你手上有多单啊，就只会看到多的这个好消息哈。好，那这个外资今天只现货买超4亿啊哈，那这个真的是很量缩哈。然后期货呢，我觉得这个是避险了哈，空了4200多口的这个避险单。那毕竟其实前一阵子哈，外资的这个期货净空单呢哈，几乎快要到零了哈，快要到0轴以上。我记得大概这个地方，好，就外资净空单快要全部补掉了。那其实后面这边又开始空回来了哈，空回来。那可今天又开始比较做一个避险的哈。那今天的外资期现货的现货的部分呢哈，买超的这个幅度在中华电哈、世芯，然后群创跟友达哈，这两档是过去比较弱势的股票哈。好，我们先看一下群创好了啊，你看群创这个几乎是在这边跳水啊哈，16块直接跌到13块，这跌了3块，这个比例来说也不少啊哈。直接这样子，这个快打跌停板，然后这个好几乎是开在这个6%、7%位置，可是呢，可以短线就直接这样反弹上来。那这个表示什么？表示最弱势的股票都已经开始在弹了哈。那其实这个盘呢哈，没有那么偏空了哈，代表呢这个股票跌到一定程度之后，开始有一些人进场捡便宜了哈。就是他比较不是看短线，他比较看长线。然后呢，觉得公司还有这个价值在啊，因为其实以群创我没有去看它净值是多少啦，但是起码公司这个清算，好，这个净值应该可能还不止这个价值了哈，就是公司厂房啊、机器啊全部卖一卖啊，全部清算了，可能还不止14块这个价值。好，那所以我觉得股票跌到这里，自然会有这种好开始有人要捡便宜了哈。那再来呢，这个买超这个友达哈，然后鸿海哈、创维，然后呢，IC 设计也开始回补一些哈，像细粒啦哈，像这个好创维也是哈，IC 设计类股。然后呢，华硕哈、文茂哈，过去一阵子很弱势的这种股票呢，也开始哈，暂时有一些止稳迹象哈。这2天已经淡出大量了哈。那未来就是看一下，像这种很弱势的哈，这种一出现大量之后呢，你看一下能不能够站回这个大量的高点区哈。好，你不要觉得这个大量黑 K 哈，它如果后续可以站上这个大量高点区之后，再表示它这个是形成一个承接量，而且是换手成功的哈。那卖超第一名还是台积电还是联发科了哈。那今天跌了90几点哈，台积电就占了60几点，也就是扣掉台积电一档的话呢，就其他的股票大概才跌30几点而已哈。那卖超还有像这个玉山金的部分啊，今天金融股它是卖超第一名，然后呢，新兴哈、台达电啊，另外像这个中钢啦哈、长荣行这卖超还好哈，中沙台湾50。那再另外看到小台散户做多的比例呢，又开始哈抄底了哈。上礼拜五呢反弹起来，多单减码，这今天一跌下来又在抄底。那假设啊明天再往下跌的话，这个多单又会增加，这个习惯性操作就是这样子。好，你只要看到一个区间的时候，区间的时候你就看到散户的这个期货的小台多单会忽多忽空，忽多忽空，那接近底部的时候就会再摊平，再加码。然后呢，在融资的这个部分呢，最近其实减了大概快100亿了哈，2600多，减到快2500了。好，那么再观察一下会不会来到2400多的这个位置。那其实融资也这边算是掉的蛮多的哈。好，那所以呢，其实在现货来说，这筹码并不是非常的偏空了哈。然后呢 ，VIX 碰率在今天开盘之后维持22左右，好，那一直到收盘大概就是22上下哈。那这个算是中性了哈。好，22、23如果再持续往上飙高呢，那又要这个红色警戒要拉警报。但是呢，这个如果维持在这里，然后呢，未来可以持续往下走的话，好，那这个也是中性，而且是有利于多方的哈。好，那自营商可以看到呢，做的都比较短线哈。上个礼拜五呢，还是这个多单压满的状况。上礼拜五呢 ，Buy Call 有23000口，然后呢，Sell Put 有这个
那个对吧？16000口。那今天呢，很明显的把 sell put 的部分把它平掉了。为什么？因为放完假，结果并没有暴跌，并没有暴跌，就会造成呢sell put 这个避险的这个价值流失很多了。再加上又放掉一天假，明天马上要结算了，所以自营商在这边大砍了这个 sell put 的部位。然后呢 call 的部分也稍微减码，但减码这个程度算是还好，所以整体来说呢，其实指数在这边短期内要大跌并不容易啊，因为自营商看起来这边还是多单压的比较多，但是呢要冲的很快也没有这么快因为看起来呢，起码在明天结算之前应该不会冲了那比较可能转折点就是 FOMC 会议之后，那另外就是在这周欧盟可能会对俄罗斯进行这个原油的制裁，那这个就牵涉到整个后续通膨的状况那这两个是比较关键的这个时间点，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好，那在周选择权的筹码看起来呢16300点这个应该是在比较靠近结算的这个位置就是明天最靠近这个支撑区呢在16300点。那如果今天晚上美股涨跌不要超过这个 1.5% 左右了那其实明天大概就结算这个区域了16300到16600这个区域是比较容易在这个区域做结算的好，那在这个大盘走势呢最近就持续的这样子震荡整理这个震荡整理也没有方向每次图画到这样图就知道说，要进入整理，这样一直红黑交错，所以最短线呢，起码要翻回大概16600点以上，它才会变得比较偏多了那也要跌破16200以下才会比较机会进行一个这个波段的跌幅。所以你如果是一个比较保守的这个投资者，你要确定看到方向，你要这个眼见为凭的话呢，那你就等突破这个区间16600突破，16200确认跌破，你再去做一个方向性操作。那如果呢，你想要压某一边就是 FOMC 会议之后那再包括这个可能后续俄乌战争等等这个状况，你要压一边的话，我觉得个人我觉得会比较建议压多方了为什么呢？第一个现在 FED 升息状况是如何？5月2码，6月3码，这个7月呢2码。5月2码这个应该已经大致底定了这个100%。6月、7月再升息5码，这个也有80%的几率了。也就市场上其实都已经反映 FED 这个升息的状况，反映到7月了。那再加上如果这一次呢连缩表的这个议程都出来的话呢，我觉得短线那有机会呢成为一个利空出尽，也是没有再更鹰派的状况。这总不会一次升息个4码升息个5码，应该不太可能联准会今年一次升息2码，这个已经是打破过去几十年来的这个惯例了。以前都是1码1码在升的，那今年因为通膨实在太严重了，所以3月一次就升2码。3月升1码了，3月升1码，对，5月才是一次升2码那第二个呢，就是指数其实在16200这边呢这个成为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转折位置看到这个骷髅头在这里，也就这个位置如果一旦再跌破16200，我觉得这个如果再破这个都是1000点起跳的。这个大的支撑呢再破下去这个都不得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这边很明显有护盘的力道在这里。美股这跌了 4%、5%， 那虽然昨天反弹个 1-2%， 但是其实你看这个摩台也并没有跌那么重所以其实台湾相对来说呢跟费半比较起来是比较抗跌的所以我觉得越是靠近这里你如果要就是做一个方向的话你用猜的，我觉得都是你宁可是猜多了猜多的方向会比较有利一些那当然因为现在盘面上电子股相对比较弱势，那你如果做一些主流的话呢你可能往传产啦甚至这个金融方面去选股了好，那接下来我们进一段这个广告时间那我们每个月有
带单群组哈，一个月888元，2月绩效是3%，然后呢3月是负5.3%，4月呢，好这个4月哈，4月没有改到，4月好也还是负的哈，负了3%，所以今年以来的绩效呢是1到4月哈是负5%了哈，没有算还没算这个手续费哈，负5%。那如果你今年以来的这个交易绩效呢哈，还不到达这个水准的话，哈，那虽然说我不能说这个很好了，因为还没有正哈，好，但是我看看这个下半年啊，甚至进入到5、6月啊，有没有机会了哈？这个多头如果开始好有这样子一个格局出来的时候，有没有机会翻正了哈？那你可以看到很明显，在4月呢哈，空单的比例加了非常多哈，所以这多空都会做的哈，多空都会做，然后呢哈也会有配息的啦哈，然后呢哈也都会设停损，所以现在呢哈，这手上应该只有2档股票哈，而且都是这个大概负2%到3-4%左右的这个位置了哈。好，所以不像有些可能买了进之后，好一套就套个20-30%哈，这个你手上也没有多余资金去做加码哈。那其实现在如果有照着这个纪律去做的话了哈，那手上都是会比较弹性的啊。那甚至里面会有一些中长期看好的股票哈，那也会跟会员报告。好，这个是4月哈，没有改到。好，那有兴趣可以 FB 私讯小编好，或者是加一下小编的这个 LINE 哈。那在这个电子股现在目前跌升的状况下呢，我觉得有机会进行反弹了哈。但是呢，它也就只是一个反弹了哈。那比较不建议大家去捞底了哈。好，你这个底没有捞到，有时候呢哈，这个反而变成套牢就不太好了。好，那所以你如果要做一个比较中长线操作，建议传产哈、金融哈、其他生技啊都好了哈，你就尽量避开这个跌升的电子了哈。因为没有打底个1-2个月之前，其实电子很难有一个比较明确回升。那我觉得其实电子比较明确的这个机会，应该会是落在也许这个第3季哈，就大概8、9月那个时候了哈。好，那在今天这个状况下，其实还是有这个相对比较强势的族群哈。好，你看，譬如说像这个2603长荣啊，哈，长荣今天还涨1%，好，这个持续往上涨。好，那看起来呢，黑棒的带大量的低档区已经逐步站上，那就是搭配其实，在陆股啊哈，5·1之后了哈，如果可以逐步开始解封，那短线上来说，对于这些货运啊哈，航运类股有这样子一个急单涌现的这个状况，好，那所以长荣航应该有机会持续慢慢往上测哈，往上这样垫高，但是呢165到170这边到底能不能够测得过去啊？那这个才是后续的重点哈。就短线好到这个中线，我觉得哈有拉回你都可以去做尝试偏多的哈。那另外像这个群创跟友达都是哈短线这样最弱势的股票哈，可以这样子一弹就弹个这个也10几%了上来了哈，低点16块来到17.5哈，这个也将近10%了哈。短线可以2-3天就弹10%，那表示其实这个盘势啊哈，最弱股票都开始有人在捡便宜了哈。好，就是做一些比较中长线投资的话，那其实这个指数要再下去哈，我觉得真的是好，这个可能还有什么爆炸性利多了哈，譬如说，好有人丢出核弹啦哈，或是外星人攻打地球了，什么这种爆炸性利多出来，好 ，FED 这个就算再阴一些哈，这现在已经够阴了哈，5、6、7就要升息一个7码了哈，3个月要升7码，这个还蛮多的哈，3个月就要升息2%哈，这你看这个利率多一下子跳这么快哈，2%没算错，8码是2%吧啊，没算错哈，对，8码是2%哈。那可是最弱势都已经这样反弹，所以呢哈 ，FED 再阴好再要耍阴的，我觉得哈也阴不到哪里去了哈。然后呢，像这个今天呢早盘的时候，旅游类股呢哈，其实相对有一些表现哈。凤凰今天还涨了2点多%，这早盘还涨了大概3%、4%。然后呢，雄狮今天涨2%，而且这2天开始有一些量能出来了。好，那当然这个旅游类股最妖的是这个三富啊，三富今天没涨，三富今天反而变带量，开高走低。好，那后续会不会变成这个最妖的这个不涨之后呢？资金开始转移到这些旅游的正规军，我觉得可以注意一下了，因为刚前面跟大家讲的，香港这个状况，
好，香港这个都要社交好距离防控措施要降级了，好，那未来台湾好应该也会轮到这样子一个状况，好，那所以我觉得在航空跟旅游的部分，好，大家可以多加留意一下，好，那包括长荣航，今天平盘了哈，好，算收平盘，可是你会发现它回档幅度越来越少了哈，上次算给大家看，这一波好像回档20%吧，啊，印象中了哈，那这波好像回档12%。好，12%。那这里呢，两波加起来才是12%哈。哦，它回档幅度越来越小，越来越小。好，那像这样的缓步往上垫高的这个状况呢，哈，其实高点都很容易突破的哈。那甚至我觉得4字头应该是看得到。好，今年了哈，4字头应该是可以看得到。好，就是假设疫情了哈，前提是疫情照这个状况去发展哈，就是这个确诊数我觉得没有对航空来说不是太大的利空。好，只要不是像比尔盖茨说的那个状况，再有什么这种致命性病毒的话，好，那其实这个都不算是病毒的这种好，这个非常大利空，因为你想看最坏状况就是这样子，好，最坏状况就是台湾现在2万多例了，好，那会不会月底就看到一天10万例？不知道，好，但是其实大家都已经可以预测了，好，那所以其实病毒我觉得这个在台湾来说最坏状况大概就这样。好，那这个。好，另外呢，好像这个电子股就相对比较弱势一些哈。你看像台积电呐，哈，联发科，哈，这个还在彻底了哈。那联发科你如果要低阶的话，你就注意一下，越靠近800，好，你去低阶看看，甚至800如果破一下，好，再拉起来，你去小部位去试试看。但是如果800这个一旦真的跌破啊，带量跌破下去，那也是要闪了哈，因为800这个是快1年半左右的哈，这个颈线支撑位置啊。那包括台积电也是啊，这个都要站上月线以上哈，才有机会止稳。那台积电今天又来补缺口了，好，所以没有看到这打底个好1-2个月之前呢，好，它比较难回多头的轨道哈。好，那我们剩下一点时间哈，大家有问题可以在 FB 下面留言哈，我们可以解答大家的问题。好，那我们计时一下哈。好，2303的联电哈，好，联电是代号大家都知道了哈。那如果比较不熟股票，麻烦打一下代号哈，节省一下时间。好，联电呢，相对台积电来说啊，那它还在月线这边挣扎。好，那联电的话，短线上这个红棒跳高之后呢，多方这个缺口啊，一直没有被空方回撤。好，那这还算相对强势哦。那再观察个2-3天，如果这个缺口都没有被回补的话呢，好，那我觉得短线再有拉回，你可以尝试做多了哈。就是假设再过2-3天，这个缺口没有补，然后呢后来才来补哈。假设4-5天之后才来补的话，那我觉得一样补这个缺口有机会再上哈。但50块以上这边仍然是形成压力哈，50块以上这边要一次站回去没有这么容易，它可能要这样反复震荡打底好，所以联电目前适合低阶了哈，低阶可以，但是呢哈，追高就容易套牢了哈。你看这个上礼拜五哈，追在接近50块，这短线可能就套牢了。那再加上其实联电呢哈，这个大户比例是持续卖出的，啊，大户持续卖，散户持续进场，啊，所以这个股票比较不建议你去随便摸底了哈。这还有其他股票可以做，啊，还是有这种多头的股票哈。那加上投信也在卖哈，主力券商也在卖哈。好，然后在这个2317鸿海啊，好，鸿海呢这个不死鸟哈，100块都撑住啊，也没有大跌，但是呢，好，电子股都这样弱势哈，这鸿海也难有表现了哈。好，但大户比例呢也是哈，跟刚联电有点状况类似，大户持续出，散户在进，但是呢它幅度没有那么明显了哈。就它降的这个幅度，还算可以接受的哈。好，那我觉得可能还要再等一段时间。不过鸿海这个确实靠近100，成为一个铁板哈。你如果要中长线投资的话，其实它今年殖利率还算不错了哈。我记得今年殖利率好像这个4%多还是5%吧。好，配的这个现金还不错。好，那所以你可以这个做一些长线投资。那如果未来搭配到电动车这个题材，我觉得100块左右算是够便宜的啦。好，就是在整个这个
电动车族群来说，哈，它算是这个有在获利，然后呢股本也不错，哈，那相对位阶也是够低的啦。好，台指哈，这个台指刚才有稍微讲一下加权哈。好，台指的话呢，哈，最短线，你如果要等它方向出现的话，就是等这个区间，好，这个区间突破，它比较会有方向。那你也可以呢，靠近这个区间，越靠近下缘的时候，你尝试去做买方，因为我觉得这个位置哈，在这一根长黑 K 啊下跌下来的时候，你看这个底部打了这么多次，如果它是一个空头的话，它这个长黑下来的时候，这个应该就要开始往下破了。可是破下去之后，它并没有一路往下，反正还撑起来，再撑一次啊，来测试大概16600的位置。好，那现在短线又再拉回，好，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位置啊，要破没有那么容易啊。好，那所以台指你如果要确认等它一个方向出现的话，等它突破这个区间哈，16200跟16600。好，然后这个4968利基哈，利基开始有在打底的这个状况，但是大户在卖哈，散户在买，开始这个打底状况了，大概打底了2个月哈。好，那可以看到，其实在这个底部开始有些出量状况哈，这边开始有人在进场哈。好，那么看一下，投信开始在买哈，投信在买，然后呢，主力券商持平了哈，主力大户还好，好，所以利基在4月大盘跌了这么重的这个状况下呢，它还可以稳住哈。那我觉得这边应该开始会逐渐筑底，好，所以未来有拉回，好，应该不至于破差不多175这个区域，好，所以拉回你可以尝试偏多哈。那一个比较明确的趋势要出现，大概要突破这个位阶以上哈。好，3037的星星哈，最近电子股啊哈，这持续都是弱势的哈。那你可以看到主力大户持续在卖，好，那投信也不买了。然后大户的比例呢也在卖啊，大户在出场，散户在进场，而且散户进场看6%左右来到9%，这增加了快50%的比率哈，10张以下散户增加了50%的比率啊。好，那大户在高点就开始调节哈，那现在反弹到大概220以上，220到230这边算形成一个中期的压力哈。那同样你看一下 ABF 族群的这个紧缩哈，这紧缩是头型早就快成型了哈。已经快成型了哈，如果这个位置一旦跌破的话，那也是不太妙。好，紧缩也有这个状况，大户出场，散户进场。好，所以星星呢建议反弹上来呢哈，建议先减码了哈，这个位置先减码。好，因为呢这个在今年3月哈创下高点以来哈，在2个月没有办法过高了。那你如果看得更久一些呢哈，其实从今年这个1月以来哈，它就是呈现一个横盘震荡整理，跟去年好甚至前年一路走多这个状况呢，它已经从这样上涨的格局哈，变成横盘格局了，它已经变成一个横向震荡整理。好，那所以现在反弹上来大概一半的位置一半的位置建议是减码哈。这个如果头部一旦成型跌破颈线的话，好，那这个也是相对很麻烦的哈。好，2897的这个王道银行哈。好，当然也稍微有点大户出场哈，散户进场。好，那金融股呢哈，这个中长线我认为还是看多了，因为央行哈，这今年才升了一次哈，那不像美国拼命升，那其实今年央行或许还有这样升息空间哈，那你就是建议等拉回再升一些再去低接哈，再拉回升一些靠近9块左右的话，我觉得应该 OK 了哈。那在金融类股，其实今年也会适时的跳出来哈，成为撑住盘面的一个族群。好，那所以建议回档再偏多 OK 的哈。1789的神龙哈，神龙这一波往上涨之后，可以直接打回来哈，破了起涨点位置。最近很多的这个生技类股哈，这走势都是这个状况。那不过因为神龙来讲，其实靠近20几块，这个算长期底部了哈。这边底部从2019到现在哈，算已经打了这个3年4年底部，所以上个月带量出现之后，短线有拉回，你要一个中长线操作 OK， 但是呢，短线它可能还要再震荡整理哈。那不过因为生技股有时候都蛮妖的哈，那所以你如果小部位资金拉回去偏多，我觉得 OK 了哈。这主力有没有进场？主力也是进场一天，然后隔天就跑掉了。那所以在这个建议低阶了哈，
，DJ OK 哈。好，1795的这个美食啊，美食就投信呢哈，3月开始有在买进，好，那主力大户也开始有一些偏多的状况哈。好，大户比例呢，大户比例还不错哈，大户比例稳定，好，那散户也是这个算稳定的这个状况哈。好，那整个技术面来看的话呢，哈，目前呈现一个量缩拉回，好，拉回量缩呢，到上个礼拜五啊，哈，上个礼拜五这是多少张？才1700多张，好，1700多张，你看到今天呢，马上就有一点好量增的这个状况。那只要其实未来呢，再出现大概8000到10000张的时候，好，那如果又是红 K 线的话呢，它又可能就会形成一个转折往上，好，所以你注意一下早盘这个预估量，哈，如果你看今天预估量早盘，好，今天快要来到8000到10000左右，好，那可能就是多头下一个发动时机点，好，那我觉得美食的话，拉回来这个地方可以去尝试偏多哈。好，星星刚刚有讲了哈，这个2834的台企银哈。好，台积电呢回档一段之后，好震荡整理，好，金融类股啊，哈，有些是这个跌的比较深的啊，就是跌一段之后，它是持续往下跌。那有一些金融类股是回档一段之后呢，它进入一个横向震荡整理。那像台企银就是这样子，哈，回档之后量缩，它是横向震荡的。好，那这个区间呢，靠近区间下缘，你可以尝试进场布局。好，那你如果一个策略性操作的话呢，这边可以进场一半左右的部位。那如果再有低点，好，你再去进场一半，好，那这样子的一个规划呢，我觉得金融类股以台企银来说了哈，顶多大概拉回到这里，好，拉回这里应该是这个初步会看到两段满足的这个位置了哈，但是有可能不拉回哦，它反而是横向震荡，好，所以你如果要中长期看好它的话，你可以去接近下缘去建立一些部位先的哈，好，然后在这个8358哈，8358是这个什么？哦，金居啊，金居这个很弱势的哈，好，这个持续探低啊，不要随便摸底啊，这比大盘要弱啊。好，已经破了今年低点了，而且是破了这个多久？2021年的这个低点区啊。好，这个一定有一些问题啊。那这个大户呢，可能是在出场的。好，果然大户现在持股比例低于50%啊，而散户10张以下散户持股比例来到30%了。好，所以这个还没有打底之前，建议不要随便摸哈。它可能会有反弹啦，哈，会有反弹，但是呢，如果你是持股的话，建议站在卖方。好，那如果你要去摸这个底啊，好，这个比较是不建议的哈，因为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它会这样反弹，而且反弹幅度是多少。好，建议往这个比较有这个多头格局的这个股票去做操作哈。好，最后一档这个6770力积电，力积电呢，好，相对联电来说比较稳定，它是在3月就见低了，而且呢，横向震荡整理了2个月。好，我们看一下力积电跟联电，联电是在4月还在破低，可是呢，力积电呢，6770力电好开始有些止稳，而且大户呢，这边开始在进场了大概2-3个礼拜前，大户就开始在买进，好，所以可见的股价没有再跌了。好，所以力积电你如果要抄底的话，就是靠近50块左右啊，你去布建一些部位了哈，我觉得可以尝试了哈，因为它算是电子股里面相对先摔下来先止稳的哈。那其实未来呢，如果电子股有机会反弹的话，好，那看一下它有没有机会突破55往上哈。好，那这个力积电的话，但是它要重回多头轨道，可能还需要整理哈，还需要时间。好，那就建议尽量低接哈。好，那我们今天这个解盘告一段落哈，那也大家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哈，可以按赞哈，下面也可以开启小铃铛啊，也欢迎分享我的连结，好，感谢大家。那台股量说到这里啊，我觉得这个礼拜下半周到下周就非常可能进行一个方向哈，大家不要量缩就不看盘了，好，这量缩才是分别出来你绩效的时候。为什么你量缩不看盘，然后呢等到大涨或大跌的时候才去追吗？才去砍吗？我觉得不是这样做哈，特别是量缩，你就要去注意整个
盘面上的结构是如何的哈。好，那也分辨不出来的话，欢迎加入我的订阅群组，好，可以洽询小编。好，以上我们今天这个影片告一段落，谢谢大家。那我们明天下午再见，拜拜。